是爱你的，不要伤害他。没有用的，有你这个王夫人在。我不重要，我的王夫人可以让给你。让给我？你能保证你走了就不再回来吗？我已经看你吃了一颗心了，我还能不死吗？杀了我吧。你以为我是笨蛋吗？我要是杀了你，王大哥就会挂念你一辈子。喝了它，告诉所有的人，